小丽的心跳声。5岁的小丽像个可爱的小精灵，大大的眼睛里总是充满着好奇的光芒。然而，在她那小小的胸膛里，却藏着一颗不太听话的心脏。先天性的心脏病像一个挥之不去的阴影，时不时地笼罩着这个原本应该充满欢声笑语的家庭。最近，小丽发病的次数越来越频繁，小小的身躯常常因为喘不过气而蜷缩在一起，脸色也变得苍白。看着孩子痛苦的模样，爸爸妈妈的心就像被一双无形的手紧紧揪住，焦虑和不安如同潮水般涌来。他们小心翼翼地呵护着小丽，生怕一个不注意，孩子就会再次经历那令人心疼的时刻。终于，在一次严重的发病后，爸爸妈妈再也无法承受心中的恐惧，他们紧紧抱着虚弱的小丽，奔向了医院。经过一系列详细的检查，医生的表情凝重地告诉他们一个残酷的事实：小丽的心脏情况非常危急，必须尽快进行手术，这或许是她唯一的活命机会了。如果再拖下去，我们恐怕也无能为力。医生的话如同晴天霹雳，手术这2个字眼沉甸甸的，不仅代表着一线希望，更意味着一笔他们难以想象的庞大费用。医生，手术费用大概需要多少？小丽的爸爸声音有些颤抖地问道。医生报出了一个数字，这对年轻父母吓了一大跳。他们辛勤工作，省吃俭用，但面对这笔巨款，仍然感到束手无策。我们恐怕一时之间筹不到这么多钱。小丽的妈妈眼眶泛红，声音哽咽。我明白你们的难处，但是孩子的病情真的不能再拖了。医生语重心长地说。回家后，小丽的爸爸沉默了许久，最终拿起电话拨通了远方爷爷的号码。电话那头，爷爷听闻小丽的病情，也焦急万分。爸，小丽她需要动手术，可是手术费……爸爸艰难地开口。电话那头传来爷爷充满担忧的声音：孩子怎么样了？情况很严重吗？手术费的事情你们别太担心，我会想办法。虽然爷爷也只是乡下一个普通的农民，积蓄并不多，但他的关心和支持像一丝微弱的光芒，照亮了小丽父母内心的阴霾。尽管手术费像一座大山压在肩上，小丽的父母却没有放弃，他们咬紧牙关，更加拼命的工作。白天，小丽的爸爸推着他的小饭团车，穿梭在城市的街头巷尾，用汗水换取微薄的收入。晚上，当城市渐渐沉睡，他又将推车推到灯火通明的夜市，直到深夜才拖着疲惫的身躯回家。小丽的妈妈则在餐厅里做服务生，穿梭在餐桌之间，为客人端茶倒水。日子一天天过去，他们舍不得为自己添置一件新衣，舍不得多吃一顿丰盛的晚餐，每一分钱都被小心翼翼地存起来，为了他们心爱的小丽。1年半的时间，他们付出了难以想象的辛劳，终于存下了一笔钱，但距离高昂的手术费仍然有一段不小的差距。然而，小丽的病情却像一颗不定时炸弹，随时可能爆发。她的脸色越来越苍白，呼吸也越来越急促，每一次咳嗽都牵动着父母的心。他们知道不能再等了。为了凑齐剩下的手术费，小丽的爸爸放下了所有的尊严和顾虑，四处奔波，向亲戚朋友开口借钱。他一遍又一遍地解释着小丽的病情，恳求着他们的帮助。有些人伸出了援手，有些人却委婉地拒绝了。每一次被拒绝，爸爸的心就像被针扎一样疼痛，但他知道，为了孩子，他必须坚持下去。终于，在他们的努力和亲友们的帮助下，手术费总算凑齐了。爸爸妈妈紧紧地拥抱在一起，喜极而泣。这笔钱凝聚了他们无数个不眠之夜的汗水，也承载了他们对孩子深深的爱和期盼。在小丽即将手术的前一天，爸爸妈妈来到了附近香火鼎盛的庙宇，他们虔诚地跪在神明面前，双手合十，默默地祈祷着小丽的手术能够顺利，祈祷着他们的儿子能够平安健康。庙宇里缭绕的香火似乎也带着他们的期盼，冉冉升向天空。终于到了小丽手术的这一天，医院里弥漫着一股紧张而肃穆的气氛。小丽躺在白色的病床上，小小的脸庞显得格外瘦弱。推进手术室前，妈妈紧紧握着小丽的小手，强忍着眼中的泪水，柔声安慰道：小丽，不要害怕，爸爸妈妈会在外面等你，你要勇敢一点。小丽懂事的点点头，小声地说：妈妈，我不怕。看着手术室冰冷的大门缓缓关上，
爸爸妈妈的心如同被掏空了一般，焦虑和不安像两只无形的手，紧紧地扼住他们的喉咙，让他们几乎无法呼吸。他们在手术室外焦急地踱着步，每一分每一秒都像一个漫长的世纪。时间一分一秒的流逝，手术室外的红灯依然亮着，仿佛在无情地吞噬着他们的希望和耐心。爸爸妈妈紧紧地依偎在一起，默默地祈祷着。手术非常顺利。医生的话音刚落，一直强忍着泪水的妈妈再也控制不住，爸爸也如释重负，紧紧地握住了医生的手，连声道谢。没过多久，小丽终于康复出院了。回到家里的那天，一家人围坐在餐桌旁，吃了一顿简单却温馨的团圆饭。这是他们这1年多以来最开心的一天。小丽的脸上重新露出了天真烂漫的笑容，家里又充满了久违的欢声笑语，日子渐渐恢复了平静和幸福。有一天，全家人一起到附近的餐厅吃饭。当他们走到餐厅门口时，小丽突然好奇地说：“爸爸妈妈，那里有个大帽子，老爷爷一直看着我们。”爸爸妈妈疑惑地顺住小丽手指的方向望去，爸爸的脸色变得惊讶起来。他快步走了过去，仔细一看，竟然是爷爷。爸，您怎么在这里？爸爸惊喜地喊道。爷爷看到他们，也露出了慈祥的笑容，摘下了帽子。一家人惊喜万分，赶紧将爷爷扶进了餐厅。爷爷笑着解释说：“我一直很担心小丽的病情，手术后虽然听儿子说很顺利，但还是放心不下，所以特地从乡下赶来看望小孙。小丽看起来气色真好，健健康康的，爷爷就放心了。”妈妈看着爷爷，心中充满了感激，连忙邀请爷爷。爸爸留下来一起住。妍妍也同意了。从那以后，爷爷就成了这个家庭的一份子。他每天早上都会送小丽去幼稚园，看着小小的身影快乐地跑进校园，爸爸妈妈则安心地去工作。有时候，爷爷也会到爸爸的饭团店里帮忙。虽然年纪大了，动作有些缓慢，但他的陪伴却给了这个小家庭无尽的温暖和力量。小丽的心跳声如今充满了活力和希望。这个曾经被阴影笼罩的家庭，在经历了风雨之后，终于迎来了属于他们的阳光。他们紧紧地依偎在一起，珍惜着这份来之不易的幸福。未来的日子里，一定会更加美好。喜欢故事的朋友们，欢迎订阅，谢谢观赏。